顶下了，伊是穿三十八号国家老庄，这边是春家庄，中是巷啊。老二，二庄主郭光章结婚的时候，他的太太、女方家长谢老先生、谢老亲家母、谢大舅子、郭光章的妈黄秀珍师姐、郭大庄主郭光伯、郭大嫂，这个冥婚。明清的晚辈，有个人自居死掉的大姐的女儿郭青，小的时候徐秀雄、郭大姐夫、郭大嫂的哥哥施大舅子郭良豪，女方的亲人，哦，郭有亮、施阿银、这种房子大概是73年，另外有对15号码头海中间被迫迁村，分成两半，一半迁去高山顶，一半就迁来到这林鸟国中斜对面这里。这是69年，不是，差不多64年、63年，郭光章结婚的时候所照的照片。